欢迎来到英雄联盟。带鱼就是刀鱼，这边就叫刀鱼，我知道它是带鱼，那它就这么叫，你说我那怎么办？敌军还有30秒到达战场，碾碎，推推，哎呀好，哎呦呦呦呦，好晕，咬，没事，死就死了，没有关系，我们一个辅助换他一个 ADC 血钻，难死，还是一波一换二，现在有个问题，如何才能把这个螳螂的蓝，哎不行啊，杀维恩，点燃 Q 咬，漂亮，推 A。行啊，小蜘蛛给我咬的，想拿我5块钱，那不可能。玩维恩就得让他爆炸，让他知道这个英雄线上他根本他就玩不了，这怎么回事？这曼嘎拉是脚本。再扣中我一次，我就举报你！我告诉你，我将为他们展示通向神器的方式。地界冷，没关系。哎，越动推咬平 A， 来试。赶紧让我升级。我得走了，兄弟，曼嘎拉来了，有意思。不过我觉得这个卡莎拿个双杀应该问题不算很大，可以接受。这把我不想出这，我想出个炉灯，算了吧，还是这个吧。An enemy has been slain.An ally has been slain. Machine. 还问我能不能杀点人？你在教我做事啊？直接杀这边，一打不着。
咬，去飞，降落平 A， 花了花了得了，这 ADC 也不给我扛塔。我能不能一中一次？那唯一有滚，我不太好预判他滚的位置。我想先等他滚了，我再放一。他莫甘娜给炖了，莫甘娜，可恶的莫甘娜。我真正的美隐藏在肌肤。没关系，这波把他拿下。可恶的莫甘娜。这英雄他有滚，不好意，哪那么好意呀？来，帮你杀波发条。你看，像发条这种英雄，他就比较好意呀。这发条的走位可以啊。这波是卡了还是怎么回事？这发条怎么瞬移了呢？刚才拖延自己，你跟我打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剑圣，我砍他！现在就得赶紧回家，我跟你们说啊。一血来，咬死！溜了溜了，救救救救！救救救救！这人有点太多了。绿纹都跑过来了。我将为他们展示通向神性的方式。还不如送塔，怎么不如送塔呢？那绿纹交闪现了，有什么不如送塔的？哎，我就发现今天怎么回事，老喜欢反驳我，你得教我做事啊。怎么回事？炸一手！这莫甘娜今天就别走啊，快点的。给我杀！我扛塔呀！跟你配合真难。杀个莫甘娜，还他妈得我死一下子。你说我笨逼不易，我反应慢也不是一天两天的了，兄弟，你头一天看直播呀？下回一定得把这莫甘娜给他办了，太他妈烦人了。
漂亮。太半夜了，这莫敢浪。我是怎么都伴着莫敢浪呢？这太膈应人了。能拆美吗？直接拆了得了呀！我说，但是这得来一波瞎银珠心啊！我把他打死。回家，暗夜收割者。满血让人一身血给换了，天，挺不像话啊！为什么这发条不害怕我呢？我个人感觉剑圣不一定能打得过这螳螂。好闪，螳螂可能有点狂啊，我们直接闪现咬死他。比较的烦人啊。我美甲窃魂卷还没出来呢，给我杀剑圣！不要害怕剑圣，我就在旁边，给我砍死他！后边呢？后边呢？大爷，好嘞！是什么原因能让这个发条敢在中路待着的呢？是因为我的虚区不够高啊？还是你太飘啊，往下楼走来这波。一打不了推小致命点燃，我被点燃了。不过这不亏，我们杀的人多，死的也多，出门就死，没办法，我们只能用自己的生命来换对面的生命。等我们生命换到一定程度的时候，对面已经换不过我们，只能让我们杀了。从现在开始，我应该不会再死一次。螳螂搁这里呢，先跳弹过来。
1W 的飞镖。哎，月塔杀绿纹，看看绿纹在哪里。啊，绿纹在这里。1W 的飞镖。打一下兵线，麦甘娜杀掉。这英雄真烦，那挡我技能。真的，这麦甘娜这英雄我真是操了，真膈应人呢。你瞅瞅膈不膈应人，剑圣也被膈应着了吧。哎，真讨厌。谁也别杀，就杀麦甘娜一回啊！就奔着那个麦甘娜杀，杀完他以后，其他人就都是弟弟，就杀这麦甘娜一会儿，我们让你抠。你千万别让我找着你啊，麦甘娜，你也别放眼儿啊！我让你抠，你慢慢抠啊。来，我在这等着你。没有眼，就在这等着了啊！这麦甘娜只要敢出现在我视野里边，他只要敢放一个眼儿，他就死。你要狠，你这辈子也别他妈放眼儿出来啊！我让你放眼儿，我看你还敢不敢放眼儿？你让我逮着你！千万别让我逮着你，莫三郎。把这眼儿都给他排了，在这一等，谁来谁死。把下路线推了，走回家，出大法穿，炸死了，可以，让你烧。哎，炸死应该我炸死，他一个小炉灯，他能炸死人吗？
给我尿死！再来一下，往哪尿呢？肾不太行。往哪闪呢？兄弟！哎呦我天，这老仙人让他跑了，那你可跑不了。你们是这个绿纹，你们往哪走？我觉得他应该会往这里走。那追不着了，这要没有他应该就搁这儿呢。嗯，猜反了。哎呦，螳螂敢飞到我的脸上，万没有想到，老螳螂。打吧，打大龙是可以。我想知道是哪里有眼儿。打你一个三郎，我知道是什么。哎呀，现在出现了个严重的问题，兄弟们，我的肚子有点疼。打破了飞，咬，起飞，降落，咬一下。莫敢辣死了，可以。莫敢辣宫女死，炸死他，漂亮。应该能炸死，快炸呀！你咋不炸呢？我好像又好了，没关系，来吧。13.5，我辅助出来的 ADC 永远都是 MVP， 看见没？